生打呼噜啊，我们小女生的话啊，大学生就可以称为小女生。打呼噜呢，主要是跟你的睡觉姿势有关系。在你就是说周末的时候，出去跟朋友聚会、聚餐，甚至嗨的时候饮酒之后，最好不要仰卧位睡觉或者平卧位睡觉，一定要侧身睡觉。当然呢，最好是喝酒的量要控制一下，不要喝得太多。让自己还是非常一个清醒的一个状态，这样你的睡觉的时候，你的肌肉呢就不会太松弛，那么就不容易产生打呼噜。再有就是平时呢多运动，多运动也会预防这个打呼噜。饮食清淡饮食也是预防能够预防的。还有现在比较热门的瑜伽运动呢，一种静卧，也会对这个打呼噜有很好的帮助。